另一位香港女星则于11月8日下午在微博上公开了自己喜获第二胎的消息，那就是蔡少芬。有个开心的秘密想知道吗？我们又多了一个小生命咯，就是自己的品牌童装啦，明年就要推出了，太兴奋了，相信你们一定会支持我们的小生命吧。怎么样，大家以为我有了？我没说我没有哦，喜事岂止一件。没错，明年小汤圆又多个伴了，大家兴奋吗？高兴吗？张家大小感谢大家的爱护。随后丈夫张晋也转发了蔡少芬的这条微博，而包括章子怡、吴永威、廖碧儿和邓萃雯在内的一众圈内好友纷纷通过微博送出了自己的祝福。汤圆妈，再不说出来肚子就藏不住了，又要辛苦你了，终于能公开祝福你们了，楚儿有伴了。